的时候，我觉得这样刹起来，我觉得更安心。渐渐的黑不是黑，你说的白是什么白？如果你的刹车粉有点多，但不知道该如何来消除，赶快来找高登。还有一点，我也是自己去自动洗车嘛，我觉得那个粉尘，我觉得没有黑啊。你说异音，很抱歉，我是都没有听到。如果你也是 CRV 6代，想要换好一点的刹车，请帮我留言，我要换高登。